我们现在来说一下关于一面这个地方，按照我们之前面试环节中说的要一面或二面这块，主要是说侧重于基础知识考察。通常情况下，这个地方是一面要完成的任务。如果说他来了2个人面都是基础知识的话，那也就是说他的面试应该是不少于4轮，对吧？所以对于一些3轮技术面试的公司的话，那么一面就是来考察基础知识。在一面的面试过程中要注意的一下技巧，我给大家列了一下。第一个，准备要充分，因为巧妇难为无米之炊，不管我们讲什么技巧，我们怎么去模拟，如果大家不准备好基础的话，那么都是空中楼阁，也没什么意义。准备一定要充分，至少说该看的基础要看，对不对？我们给大家列出来的重点内容，大家就去准备，这个是整个一面过程中特别重要的一个点。因为基础知识在这块不过关，后面的话基本就无缘了。第二点，知识呢要系统。前端这块知识点特别碎，他去考察的时候，有的时候会给你出一个很简单的知识点，有的时候会给你一个综合性的题目来解决。如果知识没有系统化的话，在解决这个综合问题的时候，很多点是答不上来的。所以知识一定要系统化。那么知识怎么系统化呢？这就要看我们在接下来的面试模拟中是怎么帮大家梳理的。那么哪些知识点是相关的，他们通常是解决哪一类问题，所以这个大家不要着急，我们来帮大家解决这个知识系统化的问题。第3个，沟通要简洁。之前我们也一再强调，沟通一定要简明扼要，而在一面过程中这一点更为重要，所以我们单独拿出来把它作为一个技巧。这是为什么呢？一面考察的是基础知识点，这种呢一般都属于理论知识，它的答案呢相对比较固定，所以回答的时候不要拖泥带水，一语中的就可以了。说如果在3面或者是4面过程中，让你去描述一段事情，描述一个项目，或者描述一些你的一些工作经验，那个时候的话你可以多讲一些无所谓，那个时候注意条理就可以了，而不一定要注意简洁。但是在一面过程中，简洁是第一位的。第4个，内心一定要诚实。这句话怎么说呀？在我的面试经历中遇到过很多这样的候选人，他是这个东西他明明不掌握，他用我忘了，我看过但是没记住，对不对？要么就是我看过理解的没那么深，其实有的时候他连那个点都没有回答上来，这块的话是他完全认知不正确，或者说了解的比较少，甚至是没了解过。然后这个时候呢，就老老实实说这个东西我真的不了解，或者说向面试官请教一下，我应该去看哪些资料能补这一块的知识内容，这一块是比较得体的一个回答，而不是说不懂装懂，不会装会，这个不是一个很好的一个表现，这一点也要注意一些。第5个，态度要谦虚。这块是说2个点。第一个呢，之前我们强调过，不要因为一个题目你觉得你回答的比面试官认知的要深，然后你就觉得自己实力很强悍，不把面试官放在眼里，这种候选人我们也见过，对不对？这个是违背公司文化的，就是一个人你的技术深度、技术实力有多强悍，与同事之间不能有鄙视这种心态，这个是不允许的。就算你实力再强，如果说你是这种性格，或者说你是这种心态的话，一般公司是不接纳的。所以态度要谦虚，不要让面试官给你一个评价说目中无人、恃才傲物，这样的评语不能贴在自己身上。第6个是讲回答要灵活。这句话是我在几十个人的面试中发现的普遍的一个点，就是很多候选人在回答问题的时候，他们呢会是根据自己的认知，根据自己的经验来下结论，这也不是一个好的现象。对于求知来说，不要把一个事情说得太死，也就是说不要把话说得太满，因为我们去评论或者是评价一个事情的时候，往往存在于对这个事物的认知不够全面，然后下了片面的一个结论，这是不严谨的态度。对于理论性的东西，自己掌握了多少就回答多少，不要说这个事情就是这样的，或者说这个事情就不是这样的，
这种绝对的答案不要体现在页面过程中，好吧？在这里呢，我通过自己几年来的面试的一个经验，给大家总结了这么6方面的技巧。那么总结完了技巧以后，我们再来说一下我们这次的模拟面试会涉及哪些方面的内容。第一个是页面布局。页面布局是一个综合性的题目，也是前端面试基础考察理论最重要的一点。通过这个可以看出一个候选人对页面，也就是说对 HTML 对 CSS 的一个基本的定位，和你的知识程度体系是什么样的，一个深度是什么样的。那么通过这种页面布局就可以初露端倪，就可以看出大概的一个什么水平。然后第二个是 CSS 核模型。大家知道 CSS 的基石就是核模型，如果说核模型都没了解，不要再谈什么 CSS 高级，也不要谈什么 CSS 理解的有多深，这个是不存在的。因为基石你都没有掌握清楚的话，很难给你一个很高的评价。关于大模事件也是经常考察的知识点，尤其是对校招生来说，这块是必考的。为什么呀？你想想 JS 几大块内容，对不对？ BOM 和 DOM， 而大模事件又是 DOM 中非常重要的一部分，所以这也是我们要列举的一个重点内容。第4个 HTTP 协议。大家知道我们的外部应用，也就是 CS 这种模型都是建立在 HTTP 协议当中的， 90% 可以说都是建在这个协议当中的。那你说 WS 算吗？ WS 也算是一种协议，但是那种的话相对是比较用于直播，这种实时性比较强的。那么对于 90% 的这种应用的话，其实都是 HTTP 协议。所以对 HTTP 协议的了解，包括 HTTPS， 包括 HTTP2， 这个协议也是我们帮大家整理的一些内容。那么当然了，它也是面试中必问的一些东西。第5个就是面向对象了。面向对象这一块的话，如果大家还记得我们在讲京东交融职位分析的时候，他们是有强调的，整个技术团队是喜欢用面向对象的方式去编代码的，去写代码的。所以面向对象也是非常重要的一块内容。原型链这个就更不用多说了，接触过前端的同学肯定是听说过原型链这个概念的，不管对原型链掌握多少，但是这个概念肯定是掌握的。然而在基础的面试过程中，原型链不仅停留在一个概念上，它更希望你能把原型链的始末说清楚。因为 CSS 的核模型相对于 CS 的重要性，就类似于原型链对于 JS 的重要性。JS 相互的串联就是以原型链为基础，所以原型链是必考的内容。上面呢，我们通过列了6个方向，也可以理解为是6个类别的题目，就可以帮大家梳理系统化的知识，在整个的前端知识原理层面较深度的宽泛的去讲一下页面怎么去回答这些问题，以及常规的题目设置。下面呢还有3个类别，一个是通信，一个是安全，一个是算法。这一块相对上面的基础而言，算是一个难度的提升。对于通信而言，基本上大家常见的是2种，第一种呢是跨域通信，第2种呢是普通的前后端通信。这是2种方式，也就是说你掌握这2块的内容的话，基本上通信这一块的话就可以回答一些题目了。那么在安全上，最常见的 CSRF 以及 XSS， 在这块的话，我希望大家去听一下我之前讲的免费课程外部安全 XSS， 大家可以在慕课网找一下那个去学习一下。因为我们在这里呢讲的时候没有那门课讲的会比较细，因为那门课足足讲了1个多小时专门讲 XSS， 所以那块讲的话肯定会比这里要细，大家可以有兴趣的话可以去看一下。前端安全这个也是经常问的一个题目。那么算法，每个公司都在考算法，但是算法这个题目说实话是没有标准的，这个我们只能说找一些常规类型的题目帮大家去分析这种算法应该怎么准备，遇到这种题目该怎么解。但是我们不去赌题说每个公司必考什么题目，这个没有，这个都是自己公司根据自己的情况去出一些类似的题目。它不像我们前面说的话，不管公司题目是怎么样的，但答案基本是一样的。但是对于算法来说，
这个的话就是五花八门了。所以掌握了方法和技巧还是很重要的。那么关于我们一面所有的这个面试模拟题目呢，都针对这些大的方向和内容。那接下来呢，我们就开始我们页面布局的第一类题目。现在呢，我们正式开始模拟。我是面试官，你是候选人。听题目：假设高度已知，请写出3栏布局，其中左栏、右栏宽度各为300像素，中间自适应。下面画了一个示意图，那么整个边框框起来的这个长方形呢，类似于我们的页面，也就是常说的 viewport。左侧和右侧是2个栏目，这块呢是宽度各为300像素，中间的内容是自适应。那么这个题目呢，其实人家题干部分描述的非常清晰了，而且人家告诉你高度已知，这个字眼不要忽略。其实这个是帮你减去了很多难度，因为不考虑高度的话，只考虑横向，那么这个自适应就容易多了。现在呢，请大家暂停视频，思考10秒到30秒。假设你现在就是在面试，那么我的题目出完了，接下来该你回答答案了。好，我的视频暂停5秒。我相信这个时候啊，有过面试经验的同学已经能快速的想出1到2种解决方案了。我现在帮大家分析一下这个题目，分析的点分为几个方面。第一，题干的要求真的是字面要求这么简单吗？这是第一。第二个，这道题的答案应该怎么去写，技巧在哪里？第三，如果我想向面试官证明我的实力和能力，我这道题应该答上几种答案？所以这是3个点，大家听清楚了没有？现在我们给大家分析第一个点，就是这个题目真的像我们所想象的这么简单吗？这么好回答吗？我相信刚才去思考答案的人的话，不出所料，他的第一个答案是靠浮动解决这个问题。那么第二个答案是靠绝对定位，这是我面试过程中对于工作1、2年选手的话，他们经常给出的2种答案。第一是浮动，第二是绝对定位。那么现在正在听视频的你，是不是也用了这2种方案呢？那么我来告诉你，如果你想出了这2种方案，你还没有达到及格分。那么这个题目的要求是什么呀？看上去很简单，其实不然。它这个题是一个综合性类目，开放性题目，它要求你能写出更多的方案，至少不下于3种。所以说你如果写出了2种，还不到及格线，写出了3种算是及格，写出了4种算是优秀，写出了5种应该算是非常优秀。那么在这个题目中，大家看一下自己的情况，根据刚才思考的那个时间上自己想出的解决方案来对应一下我刚才说的这个难度的一个设置。那我们再来说第二个，这个题技巧在哪里？技巧就在于平时对 CSS 的一个掌握，关于对布局的 CSS 用法掌握多少。首先浮动是一个，决定位是一个，那么大家再想一下，第3个应该是什么？大家能想出来吗？做过移动端开发的知道 Flexbox 也是一种，所以第3个是 Flexbox。第4种大家知道表格布局吗？你说用 table 布局不已经淘汰了吗？对， table 布局是淘汰了，但是大家知道有 table cell 这个 CSS 属性吗？ display 等于 table cell。 那么这种表格布局是不是了解呢？如果你能把第4种说出来，那说明 CSS 的知识面掌握已经够深了。那么第5种网格布局听说过吗？那么网格布局是 CSS3 的下一代标准所提出的 grid 布局，也就是网格布局，大家有听说过吗？如果你能把这个也说出来，而且能正确的给出 DOM 怎么写 CS 怎么写，能把功能实现，那么我相信这道题已经算是非常完美的答案了，面试官会对你有一个非常高的评价。所以第2个细节环节我们也给大家讲了难点和技巧在哪里，大家听清楚没有？那么我们再来回答第3个问题，这个题怎么去拔高的？那你说我如果把那
5个方向都说出来，是不是很好了？那么这5个题完成后之后，还会有一些延伸的问题。到底怎么延伸呢？我们稍后再说。现在我们就给大家把这5种答案的代码分别给大家写一下。写完之后，我们再来回答刚才说的第3个问题：怎么去拔高，怎么去延伸这些话题。因为你把答案写出来只是第一步，面试是一个循序递进的过程，好吧？下面我们就来开始写第一个布局，就是浮动的解决方案。我们打开命令行，我们来创建一个目录。这个目录呢是用来放置我们的代码。在 Shell 中创建目录的话，有个快速的命令叫 make dir。我们起个文件夹名称叫 interview 面试。下面我们再来快速的创建一个文件 layout.html 吧。创建文件的命令是叫 touch 指定目录，指定文件名。好，这样的话我们就创建了一个文件，是不是很快捷？下面我们就来打开这个文件，打开的命令是用 open， 然后指定用什么软件打开，-A， 我们这里使用 Antwerp 软件，指定文件路径，回车，这样的话我们就把这个文件打开了。在这里我们使用 AMAT 语法 EMET 来给大家快速生成我们的 layout 的一个内容，是不是快速生成的内容？然后我们写上页面布局 layout。在写布局之前，我们需要把整个的页面的样式初始化一下。大家知道每个浏览器对 HTML 的标签都会有一个默认的初始样式，我们在这里呢都给它清空为0。Padding 设置为0，然后 Margin 设置为0，这是一个还原设置。下面呢，我们再来写一个基础内容。我们刚才说了，我们会用5种解决方案来解这个题目。每个方案我们为了做一个区分的话，我们使用 section 标签来划分5方面的内容。section 点 layout 点 float， 这个也是 AMAT 的语法，大家可以搜一下。然后快捷键我们就生成了一个标签，然后它的类名是 layout float。我们使用 article 作为我们的容器。刚才不是说了吗？这个块是分为左侧、右侧和中间部分，左侧各为300，中间自适应，所以它们需要一个容器把它们包起来。我们用 article 标签，我们给它起一个类名叫 left-right-center。我们再来划分3个模块，加上右侧部分，再加上中间部分。我们在中间部分写一点内容，给它撑开，叫浮动解决方案。随便写一点内容，比如说刚才同时还说了，高度是已知的，我们假设每个高度最小是100像素吧。我们在这个地方统一的写一下。默认的是100像素。那么这个时候呢，我们 DOM 结构就写完了。我们再来给这个块呢加一个样式，比如说先来写左侧的样式。左侧样式我们知道是用浮动解决，那肯定是左侧向左浮动。宽度是300。为了区分呢，我们都给它加一个背景色。我们再来写一下右侧。
同理，宽度也是300。我们再来写一下左侧的中间的样式。中间的这块样式，因为它的宽度啊，它是一个块状元素嘛，所以它会自动在水平方向上按照它的包容块自动撑开。所以这块的话，宽度不需要我们写了，也就是利用这个原理来达到了它的宽度是自适应。我们就给它加一个背景色。这块呢，我们整体的代码呢就写完了，是不是非常简单？一个弹幕结构，然后一个样式，看上去很简单。我们写完了，我们来看一下有没有 bug。这块大家写完了，大家看一下，按照我们的样子呢，基本上已经实现了。我们再来改变一下这个容器的宽度，大家看一下，是不是我这个里边不断的改变这个内容，中间部分是能达到自适应的，对不对？好，我们拉到最大。那么在这个结果上看的话，我们其实已经实现了这个答案，中间能做到自适应，然后左侧右侧，这是一个基本的答案。